你好，我是徐奇玉，欢迎来到全球智库报告解读。这一讲啊，我们来聊一聊6月份刚刚结束的美俄峰会。刚过去的6月份可以说是欧洲的峰会月，七国集团峰会、北约峰会等等都集中在6月中旬。但在这一系列的峰会当中，最引人注目的还是美国总统拜登和俄罗斯总统普京在日内瓦举行的峰会。应该说，这场美俄峰会本身就有点突然。为什么这么说呢？要知道，和特朗普相比，拜登的反俄倾向要重得多。所以呢，拜登当选以后，俄罗斯国内的智库也好，学者也好，对美俄关系的前景啊，普遍更加悲观。而拜登上台以后的做法呢，好像也证实了这一点。你看啊，3月份拜登刚上台不久，就公开称普京是凶手，而且呢，对俄罗斯发起了第一轮的制裁。4月份，美国呢又借口俄罗斯干预2020年美国总统大选，对俄实施了第二轮制裁，还驱逐了10名俄罗斯的外交官。这给人感觉啊，俄美关系下滑的趋势挡都挡不住了。但是到了5月份，美俄之间的这种紧张局势呢突然松下来了，还说两国元首要见面，这就让人很意外了。外界还在猜这两人有没有可能真见面的时候，普京和拜登居然完全按照计划在日内瓦举行会谈了。所以呢，这场峰会啊本身就有点出人意料，2个月前根本没法想象。那对于这样一场峰会呢，外界评价也很不一样。有人说是普京得分，也有人说其实拜登得分更多。但在这个时候，不少人又把中国带上了，说俄美关系拉近，下一步对中国的压力是不是会更大呢？我说实在的，这里还有一些说法更出格更夸张啊，我就不再引用。那这场峰会到底该怎么看？对世界，对我们中国会有什么影响？今天的讲座呢，我们就从各大智库报告的角度来看一下这场有点突然的美俄峰会。先看第一部分，美俄峰会到底解决了什么问题？要判断一件事情对未来的影响，首先要弄清楚它的直接结果。从这次美俄峰会的角度来说，普京和拜登见面这个事啊，让人感觉动静很大。那这次峰会到底解决了什么问题没有？从峰会以后啊，美俄双方的官宣来看，主要是3条。第一是继续核军备控制，这个就不用多解释了。美俄两个国家拥有世界上最大的核武库，这一条就相当于双方啊保证在这方面都要谨慎，不会再搞核竞赛了。第二是网络安全，美国提出双方在搞网络攻防的时候不能攻击对方的基础设施。据说呢，拜登见面时给了普京一份清单，包括能源、水啊、食品、卫生、电信等16个部门，说俄罗斯不能对美国这些部门啊攻击。俄罗斯方面呢同意就这个问题进行专门的谈判。第三就是两国大使重新赴任，因为前段时间美俄闹得连双方大使都各自回国，下一步呢要恢复正常。可以这么说，很多人听到这3条就觉着这场峰会基本没成果。为什么？美俄之间需要解决的问题可太多了，像乌克兰问题、伊朗问题、叙利亚问题、北溪二号管道问题，还有美国对俄的一系列制裁等等等等，所以问题清单很长，这3条只是其中很小的一个部分。另外呢，你听完可能也有同样的感觉，那就是这3条成果里面好像就是第3条两国大使赴任算是有点实际意义。那前面2条内容好理解，但有什么意义呢？这里我要告诉你啊，在这3条成果里面，实际上真正意义重大的恰恰是前面2条，军备控制和网络安全。为什么？因为这相当于划清了美俄关系的底线。英国智库皇家联合军种国防研究所，我们业内呢一般简称 RUSI， 以前讲座的时候啊介绍过，实力非常的强。他在6月17日，也就是普京和拜登会晤的第二天，发布了一份报告，篇幅不大，题目叫做美俄红线峰会。你看啊，
这个题目就点出了报告的关键。他说啊，很多人认为这一次峰会在改善美俄关系上没有什么用。两位总统呢，谈了不到3个小时，比原计划呢更短，而且呢也没有共同举行记者招待会。但实际上，这次峰会啊，做了美俄关系中一件特别重要的事情，那就是双方在共同划底线。按照报告的说法，前面提到的核军备控制和网络安全是现在美俄之间最重要的2条红线。核军备控制是什么情况呢？美苏早在冷战时期就搞了核军备控制框架，但这么多年来，这个框架已经废了不少，再废下去，可能核军备竞争又要冒头了。这可是动根本的大事情，所以呢，一定要重新稳住核军备控制框架。这次峰会实际上就明确了这个事情。那网络安全是怎么回事呢？你肯定知道，网络攻防已经成为大国竞争的一个现实。美国是搞网络窃密、网络攻击最主要的国家，但美国人有个提法，就是网络攻击不能攻击一个国家关键的基础设施。换言之，相互攻击没问题，但不能打要害。这个说法早就有了，但这次拜登把它作为仅次于核军备控制的一个战略问题拿出来，这个是前所未有的。我个人认为啊，这很可能和5月份美国最大的输油管道遭到网络攻击有关系。好，不管什么原因，这次美俄峰会关于核军控和网络安全这2条，实际上是把美俄之间风险最大的2个领域作为红线画出来了。意思是，今后两国之间再怎么斗，在别的地方搞得再僵，这2条线不能碰。而且呢，只要双方守住这2条红线，那美俄关系的波动就有一个下限，不会失控。所以你看啊，这次美俄峰会的主要成果实际上就是画出了红线。那除了红线以外，美俄峰会还有别的意义吗？我这里啊，再介绍一篇欧洲对外关系理事会，也就是 ECFR 的报告。这家智库我们以前也多次介绍过，欧洲最重要的智库之一，主要为欧盟机构和成员国政府呢提供决策支持。这篇报告是美俄峰会之后第3天出的，比刚才 Russi 那一篇呢晚一天。题目叫做《普京拜登会晤：美俄与外交回归》。这篇报告对拜登啊有个很有意思的评价，他说啊，拜登是第5位和普京举行双边峰会的美国总统。你可以看一下 PPT 上的图片。报告说，拜登很可能是冷战后第一位对俄罗斯是什么，他想要什么，美国对俄罗斯能做什么，不能做什么，这些问题有现实认识的美国总统。这话听着有点绕，实际意思是拜登理解现在美俄关系的真正状况，而前面几个美国总统都没有理解，所以美国才有对俄罗斯不切实际的要求，美俄之间才会出现没有必要的对抗和冲突。那为什么这么说呢？报告说，这次峰会的目标定得非常适度。当年奥巴马和普京会晤时还提重启美俄关系，就是要重新设置一遍，让美俄关系呢从此改善。但这次拜登根本就没有提类似重启美俄关系的话，而这一点恰恰是这次峰会的成功之处，因为他排除了那些不切实际的期望，只盯住两国关系最基本最底部的内容，比如说核军控、网络安全，这就非常的现实。报告又说，这种适度的期望值啊，保证了峰会的成功。但是呢，峰会的成功还不光是那3个直接的成果，更重要的是，这次峰会使美俄两国开始找到管理相互关系的模式。这种模式就是报告说的，排除过高期望，专注那些底部的基础性的事情。讲到这里呢，我们如果再结合前面 Russi 那篇报告说的画红线，实际上这次美俄峰会最关键的结果已经出来了，那就是2个字，筑底。说白了，这次美俄峰会确实和以往不一样，双方的注意力都放在如何为两国关系打造一个可靠的底部，让未来美俄之间呢斗争不会失控。但新的问题也来了，如果美俄关系有一个铁底，
他们都不再担心啊，出现真正的大冲突了，那会不会在这个基础上生长出新的合作或协调呢？比如说，针对我们中国的协调，这个问题对我们中国来说，当然是最关键的，也是最关心的。好，我们来看讲座的第二部分，美俄下一步会协调对付中国吗？关于这一点啊，首先我要说的是，美国肯定有这方面考虑。为什么这么说呢？你如果把拜登政府上台以后一系列的外交动作啊串联起来，会发现美国正在和除中国之外的所有战略力量缓和矛盾、协调关系。美俄关系呢，就是这项大工程当中的一个环节，所以肯定有针对中国的考虑。另外啊，我还要告诉你，在美国国内呢，这种联合俄罗斯来对付中国的想法，其实几年前就有了。美国有一部分人就认为，冷战时期美国可以和新中国这样一个老对手联合起来，共同对付苏联。那为什么美国啊，今天就不能和俄罗斯联合起来对付中国呢？我这里告诉你一件事啊，有一位特别著名的啊美国战略家，我就不提他名字了。曾经呢被我们称为老朋友，几年前来中国的时候，说自己岁数太大了，今后不能来中国了。但是后来他去俄罗斯可没有任何问题，而且还和普京总统呢进行了一对一的会谈，具体谈的什么不得而知，但涉及中国是可以肯定的。我再告诉你，现在有些美国的政客甚至从种族角度来考虑这件事儿，像原来美国国务院规划司司长斯金纳就曾经公开放话说，美国当年和苏联的冷战实际上还是西方人内部的争斗，但中国却是美国第一次面对一个非白人的强大对手，什么意思啊？说白了就是中国和美国不同种族，俄罗斯和美国同一种族，所以天然关系更近。但是有没有这方面考虑是一回事儿，能不能实现完全是另一回事儿。我这里有一篇英国皇家国际事务研究院，也就是著名的 Chatham House，5月底出的大报告，一共呢100多页，由17位学者撰写，其中呢好几个都是西方重量级的俄罗斯问题专家。这篇报告的题目叫做《对俄罗斯问题辩论中的神话与误解》，实际上专门讲西方国家在俄罗斯问题上一些习惯性的错误认知。他一共讲了多少条呢？16条。差不多啊，把问题都穷尽了啊！有兴趣的话，你可以看一眼，很有意思的。因为时间关系，我这里只选其中和中国有关的2条错误认知。我们先简单看一下第一条，就是必须在俄罗斯和中国之间制造隔阂，以遏制他们联合起来反对西方利益的能力。报告说啊，这种认知在西方国家，特别是美国很常见。他举了个例子。美国智库大西洋理事会有一篇报告声称，允许俄罗斯在过去10年中完全融入中国的战略拥抱，将成为美国历届政府最大的地缘战略错误。英国皇家国际事务研究院的报告就评价说啊，这就是西方典型的一种错误认知。为什么说是错误的呢？首先，它夸大了西方在中俄接近中的作用。报告说，虽然俄罗斯和西方关系的恶化使中俄关系更紧密，但中俄伙伴关系不是西方政策失败的产物，而是中俄从80年代关系正常化以后呢，在共同利益基础上自然生长的结果。这里的共同利益就包括两国在技术、网络合作、防务领域的互补性啊，意识形态上的相容性等等等等。所以报告要强调的是，在中俄关系问题上，西方不要把自己看得太重要，要客观一点。另外呢，这篇报告也指出，中俄伙伴关系并不是针对西方的大联盟，中俄呢各自有不同的利益，所以呢，西方国家别老把中俄啊看成是一个同盟，别老去琢磨怎么在中俄之间打入楔子。我这里插一句啊，这篇报告在中俄关系问题上的观点啊，还属于比较客观的，这一点在西方智库当中并不多见。好，我们再来看报告说的另一条错误认知，那就是西方以俄罗斯的关系必须正常化以对抗中国的崛起。
报告说，这条错误认知乍一看让人感觉还挺有道理的，因为中国的国力更强，发展前景更好，所以和俄罗斯相比啊，中国对美国和西方呢构成了更大的、更长远的系统性的挑战。我这里插一句，这三个形容词现在基本是西方提到所谓中国挑战的标准用语了。在这种情况下呢，美国等西方国家应该去大力争取俄罗斯，利用俄罗斯的力量来共同应对中国的崛起。报告说，这种逻辑现在在美国和西方的一些政策圈里啊很流行。这里呢，报告专门提到了美国著名的战略家亨利基辛格。你肯定知道，70年代初的时候，基辛格曾经秘密访华，在中美接近共同对付苏联这件事情上，他是美国那边的主要推手。那现在他是什么观点呢？这篇报告就说，基辛格实际上一直是美国现实主义政治家的代表，主张呢联合弱一点的大国去反对更强的大国。当年联合中国反对苏联啊，就是一个典型操作。近年来他的论点总结起来就是一句话：美苏冷战已经结束，这一页已经翻过去了。接下来，美国要对已经衰落的俄罗斯呢，采取所谓的务实态度，以便共同对付来自更强大的中国的威胁。事实上，他的这种观点对美国政府很有影响。讲到这里呢，报告马上就指出，这种联合俄罗斯共同对付中国威胁的观点完全是错误的。为什么呢？他给出了4点理由。第一，这种认知低估了俄罗斯可能造成的损害。报告的意思是，中国啊确实在好几个方面对西方秩序呢形成挑战，但俄罗斯的挑战实际上更加不可预见，而且有时候强度更大。报告呢当然是按照西方的逻辑啊，说中国至少没在别的国家搞暗杀，也没有派兵到邻国去搞渗透，也没有兴趣去操纵别国选举。按西方的说法，这些罪名啊，俄罗斯可全都沾上的。第二，报告说，这种认知过早地忽视了西方与中国之间可持续互动的前景。什么意思啊？就是西方和中国下一步肯定会有很多冲突，但同时呢，有很多需要合作的地方。西方和中国的合作需求呢，实际上比西方和俄罗斯的合作啊，更大也更重要。如果西方和俄罗斯联合起来对付中国，那这种合作前景就被替代了，这对大家都不好。这是报告说的第二点理由，核心意思是，对西方来说，中国的合作啊，比俄罗斯的合作更重要。第3点理由呢，报告说，那就是这种大交易啊，不可能成功，因为过去的经验证明，西方和俄罗斯即使建立起来这种联合，也不会可靠的。第4点理由是，报告说啊，那些认为需要把俄罗斯拉过来一起对付中国的人，往往是因为担心中俄关系会加强中国挑战西方的能力，但事实上根本不是这么回事儿。中国和西方发生冲突呢，是因为中国自己的利益和俄罗斯在做什么、想什么其实没有关系。所以你看啊，这份报告基本上把西方和俄罗斯啊联合起来对付中国的理由全部否。那他这个逻辑最后的结论是什么呢？报告的结论部分是这么说的：对中国崛起的应对肯定是复杂的，西方决策者应该认识到这一点，但不应反应过度，失去建立可持续关系的机会。你看啊，报告这个结论就写得非常清楚了。讲完了美国与俄罗斯会不会协调中国的问题，我们回过头啊，再看一下美俄关系本身。那这次峰会以后，美俄关系会是一个什么趋势呢？我们其中应该把握哪些关键因素？好，来看一下本期讲座的最后一个部分，美俄关系下一步会怎么走？这次普京与拜登会晤以后啊，很多人就开始关注这次峰会对美俄关系下一步的趋势有什么影响。我这里呢，有一篇俄罗斯智库外交与防务政策理事会主席卢基亚诺夫写的一篇报告，他同时呢也刊登在俄罗斯著名的国际政治期刊《全球政治中的俄罗斯》这本杂志上。这个作者卢基亚诺夫呢水平相当高，在俄罗斯啊也很有影响，但这篇报告写的有点隐晦啊，很多地方都是点到为止。我把它呢梳理成3个要点：第一，
美俄之间长达几十年的关系框架行将结束。用报告的话来说，现在正是这种关系框架瓦解的最后阶段。那这是什么意思呢？实际就是说，美苏冷战结束以后，美俄关系啊，实际上一直没有走出冷战时期那种互为对手的模式。但是这种模式实际上是有前提的，那就是美俄都认为双方基本上还是平起平坐的。所以在冷战结束的几十年里面呢，俄罗斯一直要向美国证明它是一个够资格的对手，而美国呢也把俄罗斯看成是主要威胁。但现在世界变了，报告说得很明白，今天俄罗斯和美国并不认为对方是关键伙伴啊，即使是在对抗性的接触当中也是如此。换句话说，哪怕是对抗竞争都不会相互作为头号对手。为什么？报告说了很有意思的一句话，那就是美俄两国现在都把对方呢看成是走向衰败的国家。在俄罗斯看来，美国已经不再是原来那个主导世界的国家了，中国崛起以后，美国要对付中国都比较勉强。而在美国看来呢，俄罗斯已经无关紧要，就是一个地区大国，干嘛非要表现得像个世界大国一样呢？实际上现在美国人心底里就认为俄罗斯已经没有资格当美国的平等对手了。那美俄这次峰会呢，某种程度就把这一层挑明了，双方都把预期值调低，然后谈那些可以谈的，也就是两国之间最基本的内容，像核军控和网络安全。所以报告说啊，美俄过去几十年那种关系框架可能很快就要进入瓦解的最后阶段，这就是第一个要点。那第二个要点是什么呢？报告说，下一步影响美俄关系的并不是国际事务，而是各自的国内问题。为什么这么说呢？实际上它的逻辑啊是顺着前一个要点下来的。你想，既然美俄两国实际上对于对方来说都没那么重要了，两国关系也不再是左右世界局势的事情了，那美俄之间斗争也好，缓和也好，这个出发点就不会再像原来那样是瞄着国际大环境大格局去的，而是呢主要是为了自己的国内政治服务。说白了，下一步如果美国要对俄罗斯下狠手，主要就是因为自己国内的政治需要，而不是俄罗斯真的威胁到美国。同样呢，如果俄罗斯挑战美国，也是因为俄罗斯国内政治需要。报告说的第三个要点是美俄关系下一步的趋势。报告说啊，从近中期来看，美俄关系的主要轨迹可以总结为三句话：第一，尽量减少不必要的对抗风险；第二，努力承受各种压力；第三，同时两国的合作呢，应该限于非常具体和实际的关切。这三句话加起来，你会感觉期望值好低啊。不过确实也非常务实，所以啊，这篇俄罗斯智库的报告和前面我们介绍的几篇基本观点一致，那就是从这次普京和拜登的峰会开始呢，美俄关系很可能进入一个筑底阶段。说到这里呢，应该说美俄关系下一步的趋势就比较清楚了。那如果从俄罗斯的角度来看，他们对下一步有什么期望吗？坦率地讲，我们看了几篇俄罗斯智库的报告，发现呢，他们都很现实，对美俄关系没有什么高的期望，就是着眼于筑底，这可是有很具体的表现的。就拿西方对俄罗斯的制裁来说吧，普京和拜登会晤以后，这种制裁会不会减轻？这对俄罗斯来说是非常现实的问题。但你看，俄罗斯智库在这个问题上真的没有什么期望值。我这里啊，再给你介绍一篇俄罗斯国际事务理事会的报告，题目就是《对俄罗斯的制裁2021年的展望》。这家俄罗斯智库和俄罗斯外交部的关系非常深，现在当智库总裁的伊戈尔·伊万诺夫呢，当年就是俄罗斯的外交部长。这篇报告很有意思，他分析了从2020年到2021年各种国际制裁，发现呢，西方对俄罗斯的制裁实际上已经稳定下来了，没有再出现实质性的升级。接下来呢，西方也不大可能对俄罗斯进行真正的严厉制裁。你看啊，这种分析和我们一般的观察和一般新闻上的说法就不大一样。但是报告也说，西方对俄罗斯的制裁一时半会儿啊，也不可能消失。
而且报告说，俄罗斯人从经验当中可以看到，美国、欧盟和其他国家的法院解除制裁的可能性非常的小。你看啊，这个说法很有意思，对我们中国呢，可能也很重要。报告接着说，西方国家在行政上废除这些制裁是可能的，但是呢，这个法律过程需要很长的时间。所以你看啊，俄罗斯对接下来西方制裁会不会减弱，好像真的没有抱太多期望。从这个角度来看呢，美俄关系下一步真的也就是筑底而已。讲到这里，这次美俄峰会的真实成果和后续影响基本上也说完了。我想补充一句。从大国关系的角度来说，这种专注于筑底是一种思路，有效，但是呢也无奈，因为俄罗斯手里的牌确实就这几张了。普京在峰会后引用了一句列夫·托尔斯泰的名言，直译过来就是：“人生中没有幸福，只有它的闪现，珍惜它们。”这句话呢，个人有个人的理解，但如果细品的话，还是能够体会出其中的一丝无奈。理解了这一点，就能更好地理解今天的俄罗斯，同时呢，也会庆幸我们中国今天手中的牌更多也更好。我们的思路和打法必然不同，前景呢，必然更加开阔。好，这期的全球智库报告解读就讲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